日本海啸大警报的事儿，不少老哥问哦。在海边上班的老晒唠唠今天怎么回事。简单说一下，早上8点左右，整个公司突然开始手机全响了，外边也拉闸，就跟要轰炸似的。完，同事说这是地震演习了嘛？那我赶紧看一眼什么情况呗。原来是勘察加半岛地震，然后导致整个日本的右半身可能都要来海啸。所以说，感觉所有在日本的同志都遇到海啸了，这不是错觉，就是全整。北海道离得最近嘛，最快，预测是1米高，10点半到岸边。后来经过计算，应该是3米。然后迟到了一阵之后，11点来了，30厘米左右，最高的地方有60厘米。别看这个米数低哦，它是整个海高出那么多，劲儿还是挺大的。然后我们进港呢是11点半到位，预测也是3米，虽然最后没来。怎么说呢？震中附近北海道30厘米，也不代表其他的地方肯定比这个低，因为路上说不定这玩意儿路上吃个花、吃个蘑菇啥的，干40、50米也是有可能性的，所以警报就一直没有解除。完，日本人的社畜们呢也包括我们外国人社畜，大部分是在警告地区的话转移到安全地带待机不能回家，万一有好转还得上班呢。等到下午3、4点钟了，再待机也没啥意义了，再回公司也没啥意义了，放人吧回家。因为很多路也都不让走了，所以导致特别堵。然后离海比较近的什么超市商场、幼儿园、学校也是暂停营业，都撵回去了。目前是没啥事了。这日本国师龙树亮又要上热搜了。我们看看日本人评论第一条，14年前在东北的人体验了那么大的一场地震和海啸，怎么这河旁边还有人接受采访的？这干啥呀？没长记性啊！下一条，千叶县民。这回这个海啸早上才30到60厘米嘛，感觉没啥事儿。结果下午4点的时候，第二波高达1.2米啊！哎呦我去，这会儿危险感来了。不过还好现在没事了，希望大家都活着。再看一条，说传的太过分了。本来那个灾害地图就是在没有堤防的情况下，或者说那个河堤被破坏的情况下才会出现这种重大的情况。你这新闻报的什么玩意儿啊？就要赶紧跑，你给漏的。希望灾害地图可以更贴近生活一点。怎么说呢？没出事儿也是不错。你要出了事儿，哎，算了。老晒这边没信儿，不用担心，家里边海拔老高了。不过今天天儿是格外的黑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这才几点呢？啥也看不见了。好的，本期结束。这里是懂日本留学和各种赴日的老晒。如果有赴日想法的话，务必提前找我唠一唠，可以避开很多坑。最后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这天儿也太黑了。